他立志做一名恐怖分子，却没想到第一次制作炸弹竟然如此轻松，只要拧紧最后这颗螺丝，他就离梦想又近了一步。然而下一秒，果然比起梦想什么的，还是脚踏实地比较靠谱呀。爆炸过后，现场一片狼藉，防爆组在废墟中找到了很多制作炸弹所用的材料，以及铅酸电池。销售这种电池的商店不超过10几家。好消息是，反恐特警组很快就查到了这家商店，监控录像中能清楚地看到，炸弹客购买了8节电池，还有一大堆铵盐基，这些量足够炸飞一整个街区了。但是别忘了还有坏消息，爆炸现场所找到的材料远没有这么多，而且炸弹客还有一名共犯，他叫凯文，和炸弹客是同学关系，1个月前已经辍学了，谁也不知道这小子接下来会干出什么出格的事情，但能肯定的是他手里有着大量炸弹，是个极度危险的目标。于是特警组一路狂飙朝着凯文的住址前进，可偏偏这个时候身后又发生了恐怖袭击，如此规模的爆炸一定会伤亡很多人，这下麻烦大了呀。被炸毁的高楼是一家大型证券公司，在这里上班的大多都是富人，但让人难以置信的是，这次爆炸竟然丝毫没有伤到人，因为凯文放下炸弹后居然打电话报警说有炸弹威胁。可是恐怖分子的目的不应该是造成尽可能多的伤亡吗？所以凯文的举动明显说不通呀。队长洪都猜到凯文一定不会傻到回家等着被抓，但按流程来讲肯定要搜上一搜。吉米谨慎地来到窗外，用装备探测到屋里并没有人，但有没有炸弹就不好说了，所以接下来轮到拆弹机器人出场了。特警操控这小玩意儿打开了门，可刚进去就触发了引爆装置，房子和机器人炸了不要紧，里面所有潜在的证据可就没了。幸亏这个炸弹的引线足够长，还在机器人能抢救的范围之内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炸弹做的也太 low 了吧。接着特警组在几篇论文上发现了猫腻，原来2名炸弹客都有着极端的仇富心理，这种心理并不是仇视一切富人，而是只针对那些利用不正当手段非法暴富的人。顺着这条线索，特警们打算来炸弹客的学校碰碰运气。果不其然，按照其他教授所说，2名炸弹客的转变是发生在1节课堂上，从那之后还在学校组织过几次抗议活动，而且这名授课教授也是一个极端仇富的人，在学校里很不招人待见，为此校方甚至打算将他开除。与此同时，凯文在教授的蛊惑之下，已经准备来炸学校了，因为教授对他上次爆炸没有造成伤亡的事情很不满意，所以这次行动之前特意嘱咐了2句。I said I'm sorry. Don't be sorry. Be strong. 凯文本打算找个人少的地方安置炸弹，却没想到鬼使神差的和特警来了个擦肩而过。接下来就是一路狂飙，特警在后面嗷嗷追，直到凯文逃进一间教室，接着从包里拿出了事先准备好的炸弹引爆装置，教室内瞬间乱成了一锅粥。只要凯文松开手，2头一连接，整栋大楼都会和他一起陪葬。 Everyone else leaves, everyone dies! Keep it calm, okay, buddy? Want to speed this process up, hero? Get out of here! 鉴于凯文的状态很不稳定，无奈之下，特警只好选择暂时撤出教室。几分钟后，警方成立了临时指挥所，但谈判专家最快也要20分钟才能到。凯文随时都有可能引爆炸弹，队长洪都等不了了，他要亲自进去谈判，并且拒绝了穿防爆服。洪都快速翻阅了教室里被挟持12名人质的资料，他虽然有谈判资格证，但上级依然极力阻止洪都这样做，按流程也轮不到他上，等 FBI 来就好了，没必要赶着去送死吧。可是洪都救人心切，他等不了了，千万别以为他只是一时冲动，因为洪都早就想好了应对办法。进去之后，洪都首先提出教室里一个女孩患有心脏病的事情，然后用自己换出她。如果凯文同意交换，说明他还没有到无可救药的程度。接下来洪都收起配枪，趁着凯文稍稍放松警惕的时候，他缓缓向前靠近，尝试着与凯文友好沟通，问出他这么做的真正目的。原来他认为那些站在财富顶端的人都是强盗，他们骑在穷人的头上肆意妄为。凯文试图要用暴力改变这一切，可洪都一句话就让他冷静了下来，因为他就出生在贫民窟，靠着自己的努力往上爬才有了现在的成就。凯文的情绪逐渐稳定了下来，偏偏这时候教授打来了电话，原来他就躲在教学楼的楼顶，看着学校被特警们围得水泄不通，他有些着急了，催促着凯文抓紧引爆炸弹。凯文的内心很矛盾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这时洪都拿出了杀手锏，他开始点名，尝试用在场许多同学的精力唤醒凯文。有的学生家境贫困，只能靠自己勤工俭学，也有的学生父母大字不识一个，却依然在供自己上学，他们想靠知识来改变命运，回报父母。听到这些，凯文突然有些后悔了。而另一边，特警也在楼顶发现了这个罪魁祸首，但是教授似乎早有心理准备，他放弃了抵抗。好在特警们早就料到了他会来这么一招，没有了教授的妖言惑众，凯文仿佛失去了主心骨。只见洪都缓缓拿起了一本书，这个时候他只需要安抚住凯文，然后像个领导一样不停地给他画大饼。慢慢的，这小子的内心就崩溃了。 Look at him. Look at him. Nobody has to die today. That's not who you are. It's not who you are, Kevin.
最后在所有人忐忑的目光之下，凯文投降了，他放弃了抵抗，开始跪在地上不停的道歉。最后的最后，谈判专家终于赶到，所有人也都为洪都捏了一把冷汗。关注巨石，明天接着讲。